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奇。我们今天要去印度金三角的最后一站 Jaipur。我的印度同事都说呢，这是比泰姬玛哈林更值得去的城市，又称作粉红之城。它是为了接待维多利亚女王的儿子，据说是 Prince Albert 吧，所以把它整个城市改建成粉红色的，亮闪闪，非常的漂亮。我们中间会停蛮多个点的，就是休息游玩，顺便上厕所这样。好，我们赶快走吧。即使已经在这里这么多天了，还是没有办法习惯印度的交通呢。卡车后面居然还写拜托你按喇叭，才知道你在后面。我们今天走的路呢，有非常多坑洞，所以我们现在在一些超级晃的路上，想要走到 highway。我们终于到了，那个水井应该就在这东西里面，很漂亮哦。神哦，我这么快就变得这么虔诚啊？这是因为太帅了，非常帅的东西遮住自己。我们 check in 饭店了，这家 Fairmont Jaipur 真的好浮夸哦！我们不管走到哪里，都有人在奏乐。进来的时候呢，他会送你小礼物，然后他们弄成像是一个小仪式这样。女生的是手环，男生是给这个帽子。这个饭店真的是一个各种浮夸，你看这个门很有度假感出现哦。哇哦，你看看这个浴室，很大一个哎，我终于有度假的感觉。它地上还有撒迎宾的花瓣，这个床也都好 gay 白哦。外面没有什么景色，原上只有太阳能板。饭店附赠的免费点心。芒果类的番红花做成的软膏，然后最下面的是美国那种硬奶油。第一瞬间我觉得什么东西这么恶心，但越吃越顺口哎。从点心让我对这家饭店的早餐有信心。虽然它现在有些地方在整修，但是我觉得完全不影响，我觉得这边很漂亮。这个傍晚的活动很有诚意耶，所有的点心品项超丰富的。这个是青葱炸面团，介于 cold day 跟葱油饼之间的味道，很不错哎。哇，这家饭店的早餐好棒哦，看都看不完，但是每样都看不懂，因为这边是叫 Rajasthan 吧，就其实感觉上整个文化对我来讲会让我比较想到阿拉伯，不太像是印度，因为印度其实是有很多个王国合并在一起的，所以每一个州之间的文化都不太一样。比方说这边有这个奇异果粥，真的就是大家知道的那个奇异果跟米熬成的东西，其实还不错。我觉得台湾人应该会觉得很奇怪，但因为我们在美国，美国人早餐都是吃甜的燕麦粥，所以其实蛮像的。而且这家饭店让我很喜欢的是啊，它所有这种一次性的东西，包括餐具、我们房间里面的牙刷，全部都是木头或竹子做的，完全没有塑胶的制品。但感觉上是个冷的燕麦粥吧，应该是配合美国人的习惯。我觉得这家饭店目前围绕有点小抱怨，就是早餐真的是有点晚开始，它7:30才开始，但是景点只是8:00就开了。我们本来是想要早点进去景点里面，这样人比较不会这么多。早上9:00，已经热到快得不行。为了露营比较好看，我刚刚买了一把雨伞，本来开2000卢比，我说不要，它自动叫到1000卢比。然后新郎就说怎么可能是1000卢比，然后硬是跟对方拿了两只，还真的就给了我们两只雨伞，还蛮漂亮的哦。这只伞有非常多的花纹，真的很美耶，我觉得很棒。这个地方，你看那个水上的花园，我觉得这个大象 ride 蛮值得的，真的很美。对面有一种中国长城的感觉，真的是不坐大象就是看不到这个高度。对啊，这个高度其实很值得哎。坐大象呢是2个人1100卢比，所以大概是12-13块美金左右，我觉得还蛮值得的，很推。下去的时候可以走一个比较短的路，所以我们就不会再坐大象下去。至少人没有泰姬玛哈林多，但是我觉得比泰姬玛哈漂亮。他有人在拍婚纱照哎，那很值得拍婚纱照啊，很美哎。他说这边本来是国王跟王后坐的地方，然后下面这个广场其实以前是 arena， 坐大象呢理论上是只有
有王公贵族才能够坐，以前的人只能够坐车。天哪，这个皇宫也太漂亮了吧！特别这种花园，很有印度传统的花园的感觉。他说这个宫殿呢是印度最大的镜子宫殿，那也是世界上第三大，第一名跟第二名是在法国跟西班牙。大家看这个设计，有够美。大概20年前你是可以进去看的，但是有太多观光客会把墙壁上的装饰凿下来，所以后来像现在就不准大家进去了。因为以前的王后穿的衣服非常非常的重，她原则上没有办法一个人走，所以她需要有侍女在后面帮她推，所以才需要无障碍坡道。然后这边这个小凉亭呢，是王后可以拿来看外面的地方，坐在这个里面欣赏风景，就不会被别人看到王后的样子。里面风景蛮漂亮的，可以俯瞰整个王朝还有长城。这边是佣人的区域，所以看到厨房巨大的铁锅啊。这群小学生们很想要跟大家说嗨，嗨 ，Hello。我们现在在这个地方呢，是国王的寝房。那这里原上就是整个后宫，它有三面墙，每面墙有四个房间，所以它总共有12个牢。所以大家现在看到的这些拱门呢，原上就是一个房间。中间那个凉亭呢，是12个老婆们可以共同聚会跟吵架的地方。12个老婆斗起来，应该也是蛮精彩的。好，我们现在终于要去看国王的密道了，但据说那个密道有点矮，所以大家走的时候要小心。导游刚刚说呢，因为他们这边晚上很冷，女人才能保持温暖，所以才需要这么多个老婆。这个密道只能够通到第2个老婆的房间，要去别的老婆的房间还要走别的密道。无障碍坡道还有很多止滑的机制，看样子国王也是蛮重视他的 safety 的。刚刚出来的时候上个厕所，虽然有点味道，但其实算很干净。女厕里面就有女服务生帮你擦马桶，帮你开水，让你干干净净的上完厕所，然后就会跟你要小费。幸好我身上有20卢比，但是上厕所只要5卢比哦。然后我们现在差不多要离开 Amber Palace 这个地方了，接下来我们想要去逛 Jaipur 的市中心。除了有很漂亮的建筑之外，也有很多小贩跟小吃。这边最知名的其实就是它精湛的手工艺品，如果不要被 rip off 的话，理论上都可以买到蛮便宜的价钱的。我们现在进入到 Jaipur 的老城区了。 Jaipur 这个字在印度语里面大概是胜利之城的意思。那很有趣的是，当年国王为了要 impress 英国的王子，把整个城市都变成了粉红色之后呢，也定了一个法规说你的建筑一定要是粉色的。直到现在这个法律还是有效的，所以在这个老城里面所有的建筑都要是一个粉色调，他们叫它 Jaipur Pink。这边这种感觉跟德里比起来是稍微有秩序一些，而且因为可能气候比较干啊，比较不会觉得像德里那样到处都有点湿湿脏脏的，而且可能有统一颜色的关系，的确觉得整个市容比较干净。我们另外一车的朋友因为没有系安全带被警察拦下来，在 Jaipur 这边呢，现在就算是后座也一定要系安全带，但是我们车子里面的安全带我也不知道是坏掉了还是它设计不良，反正实际上是扣不上去的，所以另外一车他们就没有扣，然后就被警察拦下来。那新郎的意思是说呢，这边的警察他们其实也不是要收贿，他们只是很喜欢展现说他们有公权力，然后特别是如果你是外国游客的话，他知道你们不喜欢一整天的行程被打乱，所以他就更喜欢带你回警察局啊。一旦被他带回警察局，原则上你不到晚上是出不来的，所以现在新郎在想办法跟他们negotiate，希望说他可以放我们走，但我们不能够离得太近，如果离得太近他就会知道他带一大团外国人，就会更想要欺负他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在旁边等。好，最后我们给了警察1000卢比之后成功脱身。然后现在这个地方呢是比较一个老皇宫，这也是以前国王坐的地方。真的是一走进来就有一个 Jaipur 的色调，眼前都是粉红泡泡，是跟早上看到的那个皇宫真的很类似，只是没有那么豪华。所以大家如果赶时间的话，这个地方的确可以跳过，可以看到那个 Amber Palace， 然后还有整个中庭跟刚刚的设计也蛮类似的，真的是一个很漂亮的皇宫哎。然后那个三角形的东西是个日晷，以前人就是利用那个东西的影子来看时间的，是个市中心巨大的时钟的概念。想要来买丝巾，然后就感觉上质量不是很好，因为我们通行的人可能要一次买蛮多的，所以应该可以谈到 group deal。 他们这边的店里通常都是像这样完全折起来的，然后不管你要看什么东西，店主就会拿出来给你看，然后我们打算先挑到喜欢的东西之后呢再一次来杀价。科什面毛巾有一个叫所谓 ring cut， 就是因为它织得非常的轻薄轻柔，所以即使整条丝巾这么的大条，你还是要可以通过一个戒指，
可以像这样很轻松的抽过去，这样才是真正的克什米尔。像我买的这个，他也说是克什米尔，但我其实就觉得这应该是假的。人多力量大，我们最后就是买了这么一大叠丝巾。大家看看这个没有门的路边的厕所。现在在加油，因为呢，他们这边多数出租的车子都是烧天然气的，所以在加天然气的时候，人不能够在车上，所以所有的乘客都要下车。原来一颗其实才50卢比耶，两颗100，一颗50，还不到1美金哎。Oh my god, this is damn cheap。这个地方其实真的还不错哎，有很多土产之外，还有很多当地的小吃，所以大家如果对路边摊的卫生比较疑虑的话，可以来这种店就会比较安心一点。然后现在新娘跟新郎在帮我们点一些他们很推荐的小吃，不过他这边有很多看起来很高级的礼盒。哇，这个坚果做得很漂亮哎，光这个盒子就不知道多少钱。还有礼篮类的，如果要送礼的话，现在才发现我们刚刚在这边chew真的这些东西啊，其实都是已经有人买的东西了。现在这是一个热热的蛋糕，但听说是咸的。这个东西感觉泡了辣椒醋糖水之类的东西吗？真的很有味道哎，第一口有点被吓到，但越吃越觉得还不错。再来试试看，是把各式各样的豆类放在一个饼上之后，再把它用各式各样的酱汁还有优格埋没。因为有优格，所以其实算甜甜辣辣的，还不错。然后这个是一个类似炸马铃薯泥，泡在各式各样的优格跟酱汁里面，这个还蛮好喝。这个是各种坚果的坚果奶，但坚果本人居然没有被打碎，好特殊哦。No, this is for the wedding night drink. This is for wedding drink. 有壮阳的功效吧？它是把各式各样的坚果泡在番红花牛奶里面，就是有一点甜甜的，但主要是真的非常的香，那个番红花的味道很重。新娘最推荐的帕尼普尼，哦，把它敲破，我们在里面放马铃薯，像这样直接去沾酱。外面脆脆香香的，然后里面会流出有点甜甜的汁，然后再配上马铃薯，马铃薯有点咖喱味，所以其实真的蛮好吃的，不管是口感还是味道都蛮丰富的。还没 check in 就很有感哎，这也太有古堡的感觉了吧！而且这个 hotel 的大门也超级有城墙感的，真的是要住进城堡的感觉。它这边比较特别，是因为它是古堡嘛，所以每个房间都不一样，所以房间也不是照什么405这种，就是它每个房间都有一个名字。我们刚刚的房间叫做 Hira， 因为你一定找不到在哪，所以 hotel 员工会带你去。那因为他们这边没有电梯啦，所以行李他们都是帮你用扛的。我觉得我有点在虐待他们。我应该已经爬了4楼了，他们都完全不会累，不用放下来休息。到了，到了。所以这个房间大概是150美元，但是有冷气，然后有附早餐，然后就在花园旁边这样。房间就是刚刚看起来旧旧的，很有风情啊！你看，盯着你心里发寒。大家来看看它这个浴室，十分的古色古香。因为它这边毕竟是一个古堡，虽然没有办法要求说它做到很现代化，而且因为每个房间都不一样，所以订的时候其实你是不能挑房间的，你只能够挑等级。所以本来这个等级的房间，我本来是很希望我们可以分配到山壁间，它有一些房间里面是会有那个原始的石头露出来的。不过我觉得它这个很可爱，外面可以看到碉堡的景色，有个超级迷你的阳台，两个人站着就太挤了。但是你看，我们可以看到泳池哎，哇，这个饭店晚上真的很漂亮哎，难怪那个时候新娘想来这里办婚礼。我刚刚本来有点好奇这个门是要怎么锁，非常的传统，机车大锁。第一次住 hotel 需要用这种锁。他说付130美元可以换到一个更漂亮的房间，然后我问说能不能让我看照片，他说可以让带我们去看，所以我们先去看那个房间值不值得130。跟这个贵妃房呢，有一个很大的客厅，很大的阳台。三个浴室，这一个房间这样130，我觉得还蛮值得的。这个村庄的景色真的是很美哦，我还蛮喜欢这样的。我觉得除了景色之外，像我们昨天晚上有听到他菜市场的声音，然后刚刚有很多小孩子上学的钟声跟他们在唱歌的声音，我觉得很棒哎。而且这个饭店真的会让你稍微可以体会说以前的人是怎么生活，而且跟很多朋友来住真的不错哎，因为我们昨天晚上就大家的房间都去看一下，每个人的房间都很不一样，真的很有趣。光是逛每个人的房间就耗掉了一个晚上，脚真的超酸。好，我们接下来就要直接去机场。其实我觉得这样来印度比我想象中的卫生干净蛮多的啊。那食物的话呢，来说的确有点吃到香料饱和。现在最想吃的东西就是水煮蛋跟烫青菜这一类完全没有调味的东西。但这个饭店我真的蛮推荐大家来住的。本来我们很担心说一整天的行程就只有一个饭店会不会很无聊，但不会，
这个饭店很大，而且像迷宫一样，你怎么走都走不完。200万个 IG 拍照点，真的，你怎么照都好看。有很多个这种小凉亭，而且我觉得他们做的非常好，是因为古时候的皇宫嘛，就有很多小小的花园，那它就在每个这种花园天井的空间都有放小桌椅，所以即使你是住最小的房间，你还是可以找到一个很私密，只有你们两个人坐下来喝杯茶的地方。所以其实我坦白说，来住这个地方不用订太贵的房间，我觉得也没关系，因为你在外面活动的时间应该会比在房间里面长很多。但是我们住了这个高级的阿贵之后，觉得还是蛮不错的啦，人生难得的经验。但其实说实在，我觉得便宜的房间就可以，贵的房间太高，水压就比较小。真的，如果我们那时候有试浴室的水压，我们可能根本不会 upgrade。那这一趟你觉得最喜欢哪个地方？真的要讲的话，应该还是 Emerald Palace 山上的城堡。嗯，对，我也觉得，我觉得那个地方是最值得来的。我觉得如果要让我重新来一次印度，我会蛮愿意再去一次贾布尔。但德里跟泰姬玛哈就算了，很漂亮，但太累。昨天新郎其实有说，外国旅客第一次来印度，其实他会推荐去南印度，因为南印度的人多半比较温和，比较不用觉得每天都爱跟人吵架，而且南印度的环境也比较好。其实有很多外国旅客会来南印度呢，进行一整个月的家旅行，找到你的inner self。 所以大家如果有这个需求的话，还是可以考虑一下。好，那我们这边差不多到这边啦，我们回去呢是搭 Asiana 还有 United 的商务舱。不过说实在话，我们这一趟呢回去有点辛苦，可能要先在印度机场等5个小时，然后再在首尔机场等9个小时，然后再在旧金山机场等5个小时，然后才回到波特兰整理影片啦，也没别的事情做啦。